做完了，我们换另外一个品种。先主机开关打开，找位置，找哪个位置呢？找这个主链条的位置。那就找这个位置，这是第二步了。这个位置干完了，保证这个直板过来，或者是垂直的，刚好瓶子过来也不会倒，过来一点正好放在链条上面了。这是第二步，换品种以后，现在这个是做三包的，这是做三包，这三排嘛。假如说我们要做五排的话，后面还是给它加两包。加两包导致什么呢？这个就不对了，所以说我们要到对面去。第四步了，这得要第四步了，要把这个链条这边一个活扣松掉，这个链条是可以拿掉的，可以拿掉。拿掉以后呢？拿掉以后，这个是可以空转的，这个轴是可以空转的，就是控制这个的空转，把它往回转。拆掉，就是等于说就把这个往那边移嘛。对，移到五平的距离。移到把这个放到这个位置嘛。你要做四平就移四平，做五平就移五平。明白。然后再把它上起来。上起来以后，对，把它上起来。对，那就好了。这个等于说这一块就是没问题了。那别的地方不用动。要动，下面就是第五步。第五步是哪里？对对对，还改这一个，因为它包三平的宽度啊，假如说它直径是60的，三平是180，五平就是300，等于说它的宽度就变大，所以说这个打胶水的位置，它打耳朵的位置也会变，这个是打耳朵，耳朵要相对于往。现在的右边移大概一个两公分微调一下，对，然后再手动试一下，同样打胶的也要往这边移一下，也要微移一下，往这边移，对，也要移一下，对，就这两个位置，别的没有了。对，还有个小问题，假如说他的做的产品要宽于这个界面，我们现在说拿个纸箱过来，最基本的宽的。他刚刚那边也要调，这边也要调，对吧？因为他两边打胶。你问问他这个问题。刚刚你说这边，刚刚那边要调打胶的位置，你这边也要调打胶的位置。这个不要调，他一个光电控制两个的，同时控制。那我来标注一下，我只要动一边，对，这边不用动。对，这一个是两个是联动的，和这个是一体的联动的联动的。现在最主要我们是看这一个。现在这个纸箱刚好是3.8。对，假如说你的纸箱要小于它呢，小于它这个链条，我还要往里面调，因为你看好了，刚好指到这个位置，过来一点点。但是你不能太大，如果你纸箱太小的话，你到这里的话就不行了。所以说要把这个链条要往里面移。往里面移。这个移很简单的，那这边有两个张紧套，螺丝一松，它就是活的。还有这个，这里面是有螺丝的，在这个主轴上面有个顶丝，在这下面，对，有个螺丝松掉，还这边也是，还这个下面，对，还在头上，这个里面也有顶丝，在这上面，链轮一松一下，这个烫小心，这个就可以往里面移，根据你纸箱的大小来移。刚好比纸箱小一点点，一边小一点点就行了，是这样的，保证它稳嘛，上面不会晃嘛，是这个意思。还有别的吗？别的后面都不要动了，我都调好了，都死了，动了。那等于说，如果就这一块，对，纸箱调好了，就只要这一块，别的后面就不要动了，前面那边也不用动的。前面就根据大小把那个分道调大小就行了。哦，那个最。